夏天对于多肉植物来说简直就是地狱，我路养的多肉现在已经所剩无几了，但是我又不想这个多肉区空荡荡的，所以我就找了一些平时好养的多肉来替补。首先找到的就是这个啦，这个就是仙人掌科的，大家都知道这个仙人掌科的植物非常好养吧，这个植物叫做梁天尺，名字是不是很霸气？知道它为什么叫梁天尺吗？因为它能长得很高很高，有一个花友就把它养得三四层那么高，从底下往上看的话，感觉它真的是要去梁天一样。它的优点不只是好养高，而且开花还非常的漂亮，和昙花一样漂亮哦。不多说了，赶紧把它拆开来。这么多网袋是什么鬼？我不会买错了，买成水果了。哦，还好，没事，买了两个，这是一个小的。哇哇，这底下一个大的。哇，这个大的还挺沉的，大家看，这里落了一身这个卫生纸，是不是像人家受伤的绑了个绷带一样？看，这个根长得很好吧。哇，里面还裹了一层，包装是不是真的挺小心的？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买的这一个跟这个梁天尺相差好大呀，是不是这么一点点小？因为这个太高的实在是太贵了，所以就买这个小的，反正它长起来会非常的快哦。接下来我就把它种到这个花盆里面，这个梁天尺配上这个四的盆，非常的漂亮，而且要这样一高一矮的种，很有意境哦。然后这个盆它因为比较高，所以我在底下垫一点这种网袋，这样还可以废物利用。再加土，这个土的话我是用多肉土和河沙以2:1的比例配置。再把这个梁天尺种下去，因为它的根从底下长出来了，所以直接把它剪掉。土稍微给它压一下，这样就种好了，再给它浇点水。注意这个水不用给它浇透，稍微浇一点，把这个土嫩一下就可以，然后把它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养一阵子，因为这一个小的它还没有长根，等它长根了就可以正常养护咯。你们还知道哪一些平时好养的多肉可以留言告诉我哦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不要忘记关注点赞留言哦。